你要去哪儿？妈妈要去美国。为什么要去美国？因为那是摇滚发源地。等妈妈去了那儿以后，很快就会成为世界级的摇滚巨星。到那个时候，妈妈就会来接你了。会很快吗？很快很快啊！那你回来的时候会给我带很多的蛋卷冰淇淋吗？你看见这个行李箱了吗？妈妈回来的时候会给你带一整箱的蛋卷冰淇淋，怎么样？来。拉钩上吊，100年不许骗人。骗人是什么？小狗。不是小乌龟了。快给我删了！别，那可不行，这可是狂花最珍贵的历史影像资料。你少100万我不能删。你这人现在越来越像蓬莱了。反正他听不见，你就可劲儿说吧。今天是他摇滚生涯的最后一次登台，我得用这老物件再拍他一回。来。来，别拍我，给我删了，删了！不少网友对你们上一场1v1比赛的胜出有争议，请问你们对这些争议怎么看呢？我觉得清者自清吧，无论那场比赛的对手是谁，我们都会发挥自己的实力的。今天你们要选择的合作赛嘉宾，可以稍稍透露一点点吗？小人不避嫌，这就是我们对争议最好的回应。拜托你不要剧透好不好？反正我们肯定会给大家一个惊喜的。谢谢，欢迎回来，欢迎回到我们的第2轮的比赛。第2轮比赛是乐队合作赛，大家看了第1轮之后觉得过不过瘾？第2轮会给你们更过瘾的，因为第2轮呢是由第1轮晋级的队伍会邀请他们圈内的好友或者是大咖来完成一首作品，不知道他们会产生怎样的化学反应。好的，有请我们的白天乐队。好的，那请问白天乐队，你们选择的助演嘉宾是？童话乐队贝斯手陈悦。干嘛呀？干嘛？疯了你！好的，那么乐队准备好之后，我们把舞台交给他们，请开始你们的表演。
我还有最后一个请求。说。我还想在手术前，最后一次圆我完美演出，求各位成全。我算是发现了，只要我这地位一出山，准出事儿，我就应该给他扔了。你倒是扔啊！买时候挺贵的。你也是的。蓬莱1v1比赛，选你也好，假装失忆也罢，那都是过去式了。你这孩子怎么报复心这么强呢？我不是因为这2件事报复他，报复他是因为他12年前和12年后一样自私，还不知悔过。你们都没发现吗？蓬莱手术前一直想做的事就是演出。他明明知道自己手术完不一定成什么样呢，也没想着用最后这点宝贵时间做任何跟我有关的事。问题是他们眼看着就要手术了，就这么点梦想，你就让他实现了呗？我偏不，凭什么总让他得逞啊？那不是他的梦想吗？那就让他梦里实现去。车里怎么也不开灯啊？豪车就这样。要不咱们把眼镜摘下来试试？嗯。哇哦！干杯！蓬莱，我还以为你是多清高一人呢，在你这幻想当中，也无非就是个流量明星嘛。就是，我还想问你呢，刚才现场所有歌迷只喊你一人名，凭什么呀？哎，我
在幻觉里头都没把你俩丢下，错。本来我是想做一个像 Michael Jackson 那样单个的摇滚巨星，后来一想确实不太仗义，还是把你俩捎上去了。蓬莱，反正也是想象，怎么我就是个司机呢？省钱。我说咱能不能长长志气？就说你卯了个大劲，租了这么一辆加长车，别舍不得下去吧。这车租一天挺贵的，多坐会儿。幻想里都那么抠。既然咱现在都能上天入地了，为什么不能把车开到一个满是肌肉帅哥的游泳池 party 去呢？许多，我可还在这坐着呢啊！坐着怎么了？咱俩又没复婚。你之前找那小老公，你还不长记性啊？啊！我们早就说不靠谱了吗？哎，大春！啊，怎么了？哎，你说这蓬莱呀，这辈子点儿也够背的。这一般人出了手术室就能醒，他这怎么又来了个术后继发小脑水肿呢？你说这2次手术也做了，引流减压也做了，人就是昏迷不醒。谁说不是？那也只能等着医院给咱们消息。大家伙儿干着急也没用，现在连隔着窗户看看他都得限定时间。爸，这是你让师傅做的麻酱烧饼。许多，饿了吧？吃块烧饼。我不饿。你尝尝，你尝尝这边儿特别脆，就这块你咬一口，你尝一口，够意思。这什么玩意儿？这是？这不是咱俩第一回结婚时候戒指吗？我还给你了呀。咱们结婚吧。啊，不是，咱们复婚吧。这，现在这大家伙都忙着关心蓬莱呢，你这不当不正的，怎么想起复婚来了？是不是？就是因为蓬莱这事儿嘛。哎呀，咱们现在都是40多的人了，岁数越来越大。谁都指不定有个小毛病什么的，这以后身边要是连个伺候的人都没有，你说这……你就是想找一伺候你的人是吧？哎，不是，哎，许多，我不是那意思，哎，许多，我那意思是，到时候你病了，我好伺候你。你才有病啊！我甭管谁病谁伺候谁。哎，你求婚是不是应该准备一钻戒呀？你拿一破银戒指，打算把我骗2回啊？还拿一菜花，什么意思啊？有诚意吗？有诚意啊！儿子，快把真花拿来！来了，来，快！嫁给我吧！儿子，快你也过去，快给你妈跪下！你不是就想要钻戒吗？你等着，到时候我给你买一伊拉克，不是1克拉的。哎，哎，小天，今儿不是该我吗？你怎么又跑来了？我闲着也是闲着，我准备一会儿把蓬莱的衣服拿回去洗了，出院方便穿吗？
看出来了，最关心蓬莱的人还是你呢。我心没他那么硬呗。合作赛耍他的时候，一门心思只想让他受受教训。这教训完了吧，我觉得欠了他点什么。心硬不硬不知道，嘴硬这点倒是随他了。行吧，那你赶紧拿衣服回去洗。没事，多睡睡觉啊！看你那眼袋都双层的了。小妈，蓬莱真的能醒过来吧？放心吧，就他那浑身是刺儿的性格，甭管上帝还是阎王爷，都不爱收他。这是蓬莱术前换下来的衣物，他衣服口袋里的个人物品单装在这里。谢谢。我是蓬莱，白天的妈妈。我生病导致听力障碍，没有故意输给他。豪华乐队主唱白天的妈妈，我是昨天把冠军拿回来的，咱们乐队放到这回了，一会儿不拿冠军都可以吗？除非不认唱。正常比赛，没有内幕。你双十一偏要的事先放一放啊！你先把现在这个事儿的影响给我消除了。网友误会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左右不了。你上网你是说你是因为脑瘤导致的听力障碍，不是故意输给我的。我不想卖惨，我丢不起那人，我恨你。谢谢。白天乐队是一支有实力的乐队，我为白天骄傲。我本想在合作赛舞台上把这几张纸举给观众看，原来上台是想做这事儿。可惜我那又丑又硬的女儿，压根儿没给我这机会。该不会是我们的生日吧？真够老土的。大翠，我给白天买那鞋还没收到呢。这国际快递可真够不靠谱的，这等收到了，这鞋号又改小。要中考了。
哎，田儿，我刚才说打电话叫你过来吃饭呢。我有点事儿想问你。嗯。哎，行吧。既然我俩的通信你都看见了，那我也没必要瞒你。确实，蓬莱走之后呢，他让我代替他为你做了不少事儿。还有这12年来，我送你的玩具啊、礼物什么的，有些是我买的，有些是他买的。可是你为什么要瞒着我？哎呀，当初你怪他出国2年了还不回来看你，打那以后连他电话都不接了，他怕你知道那些东西是他买的，直接就给扔了，所以嘱咐我瞒着你。其实，帮他送东西还好，就是有时候他让我替他办的事儿吧，多少有那么点尴尬。什么事儿啊？你就随便找一女的问问不得了吗？我这不刚才问了几个姑娘吗？人家看我就跟看变态似的，有一差点没大嘴巴抽我。那自己长得猥琐，你赖谁？你这说话怎么？哟，怎么着？炸毛啊？行，我变态。本来嘛，那要不是看在蓬莱那小天的事，我懒得理你。这就分夜用的、日用的，这有什么难的呀？哎，你说我那生产线要是改吧，那我也能做这个呀？哎呦，先别琢磨您那生意了，其实买这个还好，关键是后面有些事儿吧，还得麻烦您老出山。你后边还有事儿啊？白天儿，阿姨跟你聊一点关于女人之间的小秘密。类似的事儿一抓一大把。啊，还有你高中老师要找家长那次。难怪呢，原来是蓬莱隔空指使你又拍桌子又瞪眼儿，我当时还以为你精神分裂了呢。这白天啊，他不光是叛逆，最近总有个外校男生来找他，这不明摆着是早恋吗？老师您误会了，那是我儿子，他俩是发小。发小之间就不会早恋？他们的关系我太了解了，他妈20岁能结婚，他17岁怎么就不能搞对象？哎，这位家长，你怎么能骂人呀？不是，老师，我怎么敢骂您呢？你得端正态度。这什么态度？这是？是。他妈像他这么大的时候，什么事没干过？哎，你再这么骂人，我可叫保安处的人来了。别，老师，我那意思是说他妈妈就他的母亲。你这作为家长，你得以身作则。是我一定以身作则。我做什么则？我跟你说，我早就不想念了。去！对不起，老师，这不是我的本意。我早就不想念了。回去先侦查。其实，蓬莱回国以后，完全可以亲口告诉我这些。明明他心里有我，为什么不肯说呀？你别找了，这没有门，没门我怎么出去？你为什么一定要出去呢？演出啊，这不是我的幻想吗？我要在这里搞一个大舞台，完成我最后一场演出。老子想唱什么歌就唱什么歌，看谁还敢拦住我。那你想唱什么呢？当然是《狂花》最经典的歌，没来得及在超越上唱的那首。你不是给白天写过一首歌吗？你为什么不唱那首？我给他写歌就已经是一种表达了，没必要拿到公众面前来唱。连你写歌的对象都没接收到你的表达，那你写歌又是为了向谁表达呢？无非是你自己个人的情感宣泄罢了。既然这首歌是写给白天的，那就应该唱给他听啊。蓬莱这人吧，是打人下得去手，骂人骂得出口，
唯独让他对人好点，说句好话什么的，就跟要他命似的。这可能是他一种自保方式吧。自保？我记得他从小有一句特喜欢的电影台词：要想不被别人拒绝，最好的办法就是先拒绝别人。这是我最喜欢的电影台词。是怕我万一表达了情感，得到的结果是被嘲笑和被拒绝，那不是显得我很可悲？一个人要是连表达都不敢，那岂不是更可悲吗？哼！难道说当年我爸妈抛弃我，我跟他们说你们别走了，他们就能留下来吗？我姑妈喝多揍我的时候，我跟她说别揍我了，我怕疼，她就能住手啊？你决定不了别人的选择，但你可以决定自己的选择。既然你经历过被父母遗弃的痛苦，那为什么在白天需要你的时候，你居然可以整整12年不回来看他？不是我不想回来，是我压根回不来。自打我美国第一次演出失败之后，我无数次想过要东山再起，我甚至借高利贷搞乐队，结果还是赔得一塌糊涂。债主怕我跑路，扣了我的护照，结果利滚利，我用了好几年才还清了债务。那还上之后呢？你为什么还是不肯回来见我？一个不成器的嘛，见不见无所谓吧。反正我也通过大崔偷偷的关心他了，偷偷，难道见女儿是一件很丢人的事情吗？万一他压根就不需要我的关心呢？万一他把我给他买的东西都砸个稀巴烂呢？那岂不是很伤我心？你总是害怕付出了爱之后自己会受到伤害，但你这样可能永远都得不到爱。他拒绝让我知道他想我，拒绝让我知道他惦记我。那他难道不清楚，这种一味的拒绝是对我的伤害吗？如果他能早点改变，快点改变，我们就不用浪费那么多原本可以幸福生活在一起的时光，也不会留下那么多我对他的误解。也不知道以后还有没有机会挽回了。哎，小天，来，你看我这身衣服，带范儿不？你要听实话呀？嗯。有多土有多土。我早就知道土，你信吗？哎，我也知道，这么些年就穿这身衣服，别人怎么看我？问题是，我要不这样吧，就好像过去那些年都白活了似的。蓬莱肯定也那么想。你们这代人啊，从小玩互联网长大，适应新变化比我们这代人适应的快。不像我们这代人，一旦变了，就突然不知道自己是谁了。唉，这样，我最后再替蓬莱隔空办一件事儿，我替他求你，再给他一点时间改变。从小就过惯了没有爱的生活，我压根就不需要爱。我之所以搞到我，就是因为我要刀枪不入的过完这一生。我把爱戒了，这总行。但其实你做不到，对吗？
摇滚也是需要表达爱的呀。你为什么就不能试着痛痛快快的爱一回？因为我害怕，死你都不怕，你害怕爱？我他妈上哪找爱？这些年你给大崔写的一封封文件，还有你给白天写的歌词和旋律，那里面装满了你对白天的爱。地图上的一双眼，我惶恐的和孩子一般，不知我能不能给你温暖，如果不会怎么办？你长大的这些年，不知你会不会把我遗忘？如果该怎么办？我知道所有问题都不一定有答案，我知道默默爱你会算我们从未分离，我多少次在梦中都想紧紧抱住你，虽然我生在黑夜，这世界有你就是白天。你第一次叫我慌张的像孩子一般，不知我能不能给你快乐，如果不够怎么办？我离开的这些年，遗憾没退让，不知你会不会把我遗忘？如果该怎么办？我知道所有问题都不一定有答案，我知道默默爱你会像从未分离，我多少次在梦中都想紧紧抱住你，虽然我生在黑夜，这世界有你就是白天。彭兰，其实我在梦里也经常见到你。
妈妈说很快就能回来，是我吹牛。但妈妈答应你给你带1箱火冰淇淋，我办到了。想我的时候就吃一个。那你回来的时候会给我带很多的蛋卷冰淇淋吗？你看见这个行李箱了吗？妈妈回来的时候会给你带1整箱的蛋卷冰淇淋。彭兰，你可真行啊，在梦里都不忘显摆自个儿，真够嘚瑟的。好吧，我已经彻底理解你，原谅你，你能感受得到吗？求你，快点醒过来。谢谢你开车捎我过来啊。都是朋友，别客气了。我发现蓬莱身上有股劲儿，好像能把身边的人都拧在一起。你是要说他有凝聚力呗？哎，我书读的少，反正大差不差，就那么个意思吧。他要没点凝聚力，当年也不可能把狂花做那么好。他要是没得病的话，重组后的狂花肯定做得更好。多可惜啊！唉，现在只要人活着就好。说实话，如果蓬莱跟你在一起，能换他醒过来的话，我宁愿你们在一起。他要能醒过来，哪怕是跟一个咱俩都不认识的人在一起，我也乐意。哎，2位患者家属，探视时间到了啊！咱俩都成家属了，听着有点别扭啊。别扭吗？不别扭吗？还行吧。